上海，中国第一都市，因河而兴，海纳百川，冒险家从这里纷至沓来，现代工商业从这里开枝散叶。它见证了中国百年更迭，时代新生，同时也亲历了一批文人墨客的来去。这座顶尖博物馆是上海最大的古代艺术博物馆，半数文物珍品由爱国先生文人捐赠。赞德楼的胡慧春捐出百件明清官窑，奠定了上海博物馆瓷器收藏的基础。苏州名门之后潘达宇捐出海内三宝中的两宝，青铜重器大克鼎和大禹鼎。过云楼的顾氏家族捐出了300多件宋元以后成体系的文人画作品。今天我们想要在文人画的笔墨间回溯中国古代文人的隐逸人生。苏轼最早定义了文人画，写意而不追求细节，重要的是水墨精神的发挥。苏轼以其独特的文心加之对美特有的感知，深深影响了中国文人绘画。文人画这个概念，它为什么叫文人画呢？它特指的是这个文人士大夫所创造所绘画的这批画叫做文人画。它的一个相对的概念就是画工画。画工画的它的一个目的是为了为皇室给皇室欣赏，它需要形态逼真的他们这一个功用。那么士夫画的它的功用呢，它主要是为了自娱啊，就是自己来抒发感情啊，就主要是一个向内的自我关照的自我抒发的这么一种功能，所以他们并不在乎这个形象是怎么样。中国文人历来崇尚风雅，一个人的风雅多少有些寂寞清凉，不如约上三五知己，流觞曲水，吟诗作对，这就是古时文人墨客以文会友的雅集，类似于现代的沙龙。由此产生的一系列文人雅集图，也成了中国绘画史上极为浪漫动人的一大景观。比如千年第一盛会西园雅集，被不断模仿诠释，搬上画布。花颜利用园林中的苍松、芭蕉、翠竹、磐石，将16位名流雅士巧妙地分成了4组，又用童仆、侍女的回首反顾，使各组之间交相呼应。捉笔而书的苏轼，横卷作画的李公麟，昂首题诗的米芾，参禅论道的圆通大师，随性而为，惬意舒适。雅集的发起人王申是英宗的驸马，是苏轼的难兄难弟，也是一位杰出画家。燕江叠嶂图现存是2本，一本为青绿本，一本为水墨本，堪称上博的镇馆之宝。苏轼看后写下千古绝唱：江上丑心千叠山，浮空积翠如云烟。空灵的江面和雄伟的山峦形成巧妙的虚实对比，以青绿设色的同时加以浓墨勾皴，创造了一种水墨和金碧趣味折中的风格，画风华贵而超逸。高适、秦童、余桥点缀其间，富有文人画的恬静意趣。其实文人画里边有很多符号性的东西，比如说竹子代表静洁，菊花高洁，兰花代表孤傲，对吧？石头代表坚贞。中国不是说这个诗言志嘛？诗言志其实在文人画里它也是画言志，也是同样一样的道理。王申打破了当时宋代传统山水画全景式构图，多画边角之景，这对后来的南宋四家有很大的启示。画家们不再讲求山川形式的完整性，往往突出一个局部而去加以集中描写，笔触也更加大胆泼辣，发展为以近距离实景为特征的所谓偏角山水。马远、夏圭也因此被世人称为马一角和下半边。明代唐伯虎的
渡头联影图也颇有北宋大山大水的感觉，它继承了南宋李唐刚硬的斧劈皴法，会以更多水墨成分，再结合院体画风，寥寥几笔就把樵夫担柴归来，旅客席地而坐等待渡船，樵手遥望对岸酒肆，刻画的惟妙惟肖，看上去既文气秀润又雄壮开阔。文人画它虽然是以气息取胜，以笔墨取胜，但是我觉得这个绘画的技巧仍然是这个画里很重要的一块，因为你还是称为画，你还不是称为另外的东西。你说为什么当时就是晚清民国的时候，这个徐悲鸿要改造中国画呢？就是因为那个时候的文人画它完全就没有不讲技巧了，不讲这个造型了，不讲绘画的因素了，等于失去了一个绘画作为基点的一个基石了。比如说像徐悲鸿，他是到西方的素描里去寻找方法，那张大千他是到中国的唐宋的传统里去寻找方法来挽救，来拯救中国画，不然他就会走到一个穷途末路。从文人画的角度来看，苏轼对孙蔚的画作评价甚高，他说处世孙蔚始出新意，画奔湍巨浪，与山石曲折，随物复形，尽水之变，号称神意。这番话语更是道出了写意画的精髓。孙蔚唯一存世画作《高逸图》，描绘了西晋竹林七贤的一次风雅集会，他们饮酒纵歌，不拘礼法，受到文人们喜爱，为首艺人戴青巾，抱膝跌坐，是竹林七贤中唯一做官的山涛。王戎手中所持的长柄如意，形似不丘人。著有《九德颂》的刘伶手捧斗酒，正扭转身子玉兔，他身旁摆放着一套尊勺，是典型唐代的盛酒用具。另一边摆放的六曲三足盘和其上的酒杯，也能找到相应的食物参照。阮籍则手执名流雅器竹尾，流露出怡然自乐的神情。在色彩方面，孙蔚继承了唐代人物画设色技法，敷彩之余外加明暗渲染，以烘托物象的立体效果，甚至可表现丝织品柔软透明的特殊质感。东晋陶渊明也曾参加过一场焚香监察，诵经跪拜的十九人结社聚会，联社雅集。陶渊明是比较在绘画史上他的形象是其实是比较好认的。为什么？因为史料记载说陶渊明他有腿疾，就是他有腿有毛病，所以他出行的时候是他的儿子和弟子把他放在一个筐里抬着走的，那当时的一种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卷的这个联社图啊，它这个白描是非常有特色的啊，就是它的用笔非常的细致。唐代还有另外一个我们称为画圣的一个人物画大师叫吴道子，那么他也是画这个白描的人物的，那么他的这个线条就和李公麟不一样，他是非常豪放的。中国的文人画与禅是分不开的，八高僧故事图卷描绘了古代高僧参禅修行的意识，也是梁楷为数不多的早年工整之作。画中高僧大多浓眉高颧，颇似西域胡人形象，他们或安心面壁跪拜忏悔，或拄杖游山修理竹林，姿态各异，栩栩如生。在每段图画后都附有后人用行书写的图解说明，但梁楷的题款在哪儿呢？细小的字体隐藏在船上、树干上、石头上，仿佛在和观者玩捉迷藏。如果不是梁字中间那拖得极长的一横，可能根本无法辨认，难怪人称梁疯子。八大山人的迁款也很是有趣，在荷花翠鸟图中，八大山人这四个字
远看很像连起来写的枯枝或者是笑枝，可能他也是用这种形象上的接近来表示他内心一种生逢乱世哭笑不得的感想。晚明呢，社会相对来说又不是那么稳定了啊，然后有各种世俗的这个民间的这种奇技淫巧这种东西就是出现了，所以那个时候晚明的这个文人画里面，他又出现了比较独特的这种强烈的个性啊，譬如说陈洪绶啊，譬如说吴斌，他们有一些就是有一些怪力乱神的东西，就是有一些这种奇异的奇巧的啊，这么一种东西，不是那么平和的东西出现了，这个是他在这个时代里就是肯定会沾染上的一个时代的一个印记。2020年，南方周末探访了五大顶尖博物馆，从故宫博物院、陕西历史博物馆、敦煌莫高窟，到辽宁省博物馆、上海博物馆，一路专访文博专家、文化名人，探寻博物馆珍品的秘密及其背后的故事，感受人们对于时光的迷恋，对于生活的追求，对于美的信仰。虽千年已过，我们仍能在无数国家宝藏中窥探昔日的盛世荣光，融汇世界文化的包容，感知中华文化凛然不容侵犯的风骨，勾勒出涵盖历史地理、书法绘画、音乐诗文等众多领域的文化版图。正因为有如此浩瀚的历史智慧，我们才能海纳百川，奔向美好的前程。